大家好，我是您的牙医师陈世刚，今天跟各位介绍齿颚矫正。那说到齿颚矫正呢，大家可能会联想到一些不好听的外号，比如说大钢牙、牙套妹、钢牙怪，这些都是戴牙套的时候会产生的美观的问题。其实牙齿排列不整齐，不单是影响到我们日常生活中吃饭、说话，比如说因为咬合不正，影响我们的咀嚼功能、发音、讲话不清楚等等。有时候还可能会被取笑，影响个人的自信，这些都是很常会遇到的问题。因为牙齿的不整齐，不容易做好清洁，很常会引起蛀牙以及牙周病的问题。严重的话，还有可能会引起颞颌关节发炎，像是偏头痛、伤口疼痛等情况的发生。所以，如果您有以上的情形，应该尽快找牙医师为您做评估。相信在您身边不难发现有一些做齿颚矫正的朋友，他们在嘴巴里面会粘上那种一颗一颗金属的矫正器，那目的是要把矫正线放在牙齿上，把牙齿排列做整齐。那整个疗程大概需要1到2年的时间。矫正器的种类有很多种，比较常见的像是金属的或是陶瓷的。那在设计上又可以分为传统绑橡皮筋的或是自锁式的矫正器。传统绑橡皮圈的矫正器需要用铁丝或是橡皮圈把矫正线固定在矫正器上，患者会有比较明显的不适感，而且因为这些结构的关系，会比较容易卡食物、卡菜渣，造成不好清洁的问题。自锁型的矫正器它就像一个小开关，可以直接的扣合，所以清洁上相对轻松，大大的提升佩戴矫正器的舒适性。矫正器的材质可以分为金属或陶瓷的。陶瓷的矫正器它颜色是白色的，看起来比较美观，远看的时候不容易被发现，但是它也相对容易损坏。如果在吃东西的时候没有注意好力度，很可能就会咬断掉。在这样的情况下，可能就会影响到您矫正治疗的时间。对于有考虑做矫正的朋友，相信您也收集了不少资料。在选择矫正器的时候，应该需要考量到什么样的因素？例如，您是不是对外观感到很在意？是不是对疼痛感到很敏感？可能会有价格预算上的考量，或是对治疗时间长短的限制，还有预期的矫正效果。但是，身为一位牙医师，我最在意的还是希望您能认真落实做好口腔的清洁。因为在矫正的过程当中，比起在还没做矫正的时候，您更需要认真去清洁牙齿，否则因为没有清洁好而导致蛀牙或是牙周病，那就得不偿失了。希望这支影片能让您对矫正有一些初步的了解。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到我们的脸书专页留言。谢谢您的收看，我是您的牙医师陈世刚，我们下次见。